台湾年工时多年来都在世界排名前五名内，五一劳动节和九二八教师节是否列为国定假日，多年来备受争议。全国教师工会总联合会召开记者会，希望政府立法把两个节日纳入国定假日，期盼透过朝野协商，早日促成国定假日，期盼呢明年起开始实施。每年到了五一劳动节，就会出现劳工可以放假一天，但军公教人员却得上班的尴尬场面。多年来争取将劳动节纳入国定假日的全国教师工会召开记者会，呼吁国会能够积极立法，对主流民意给予积极回应。七任他是劳动者，但是在劳动节这一天是不能放假。除了大家讲的军公教警消之外，我讲医护人员。立法院的一个公务员也是要上班的，那助理的部分他是放假的。其实在整个一个整个现场劳动者的一个分化之外，还造成很多生活上的一个不便啊。不止五一劳动节放假，出现一国两制的情况，就连消失的九二八教师节，全教会也希望能恢复成为国定假日，给予广大的教职人员至高的尊重。对老师还有我们是有适用劳基法的，特别在幼教现场。我们的一个教保员他是适用劳基法，那幼儿园里面又有老师，所以他里面光这两种身份都是教育者的一个身份就有差别，在放假上就产生一些差别。出席记者会的立委徐新盈和麦玉珍也承诺积极争取将两个节日纳入国定假日，并将召开公听会广纳民意，期望最快明年就能正式实施。记者刘德瑜采访报道。为了鼓励中小企业善用数位创新，开创新商业模式，台北市政府首度结合台北数位应用博览会和台北跨境电商年会两大活动，举办超过十场的主题讲座，邀请超过30家的业者提供一站式的服务和方案，还颁发了台北新贸奖，展现跨境电商的创新还有竞争力。台湾好农科技以平台思维服务台湾小农，提供委托代操或卖家自行上架的选择，成功帮助台湾农产品进军国际市场。精英国际则长期专注汽车引擎零件设计与全球代工制造，顺利打进英、美、加、澳等国际主要市场。现在我们利用跨境电商平台的通路，将台湾的好商品直接面对消费者，无时无刻都在做全球的生意。台北市长蒋万安亲自颁发跨境电商最高荣誉台北新贸奖，获奖企业涵盖农产、车用品，从线下到线上，从代工到品牌，展现台湾企业在跨境电商领域的创新与竞争力。全世界只要有网络的地方，都可以变成台北的市场。这一次我们特别将数位应用以及跨境电商等活动合而为一，就是希望将相关数位转型的资源做一个整合集结。一次的展示，就是希望让更多愿意了解、关心整个数位转型发展趋势以及技术应用的朋友，能够透过今天相关的活动有更深入的了解。今年首度结合台北数位应用博览会与台北跨境电商年会两大活动，将举办超过十场主题讲座，汇聚六大数位转型应用领域，并邀请超过30家业者提供一站式服务与方案。以满足全产业数位应用需求。记者刘湘婷台北采访到。为了更有趣创新的推动环境教育，环境部举办环境教育绘本嘉年华会暨社区成果发表会，邀请全国县市展出环保绘本以及社区环保成果展，希望借此让民众更加认识环境教育，把绿色生活融入日常当中。一只只不同的昆虫标本就摆在摊位上，挂布上更是一大幅的社区地图，清楚地把各地发现的昆虫标上记号。新北市新店小城社区发展协会带领在地居民，透过自然保育认识自己的家园，更受环境部邀请，成为社区成果发表会的一员。像因为我们附近就有学校，有国小、国中跟大专、大学，像我们定期都会邀请他们来做这个生态调查跟生态导览。对，那当然社区的长辈也是非常喜欢。小学舞蹈团唱唱跳跳，从歌词中带出环境保护的重要性。环境部举办环境教育绘本嘉年华会暨社区成果发表会，邀请22个县市展出优良的环保绘本，以及在全国各地社区推动环教的成果，为社会做出贡献。
我们现在社区最重要要跟这个创生地方创生结合，好，然后社区要能够长期经营，就必须要想办法发展出社区的产业出来，才有办法来长期永续的经营。环境部期盼透过环境教育，让民众深入了解环保的重要性，并且透过不同的方式，将绿色概念融入日常生活，实践真正的环境保护行动。记者曹华强报道。现代医学报告指出，女性在10到13岁，男性12到16岁的青春期，身高和体型会快速改变。许多家长也希望透过有效的方式，帮助孩子抓住发育的关键时刻。医师就提醒，青春期的成长发育，除了和充足的营养以及睡眠密切相关，针对运动量不足或者是错过了成长黄金期的孩子，针灸可以帮助调理体质，疏通经络，让孩子在发育期能够获得更好的成长的成果。一名国一男童因为身高发育迟缓，加上过敏问题，与家长前往求诊。经过中药调理、软骨汤以及1周1次的针灸疗程，男童半年内从156公分长到163公分。此外，从小困扰的过敏症状已显著改善，在睡眠品质提升后，学业表现也进步不少。医师说明，针灸能够刺激生长板，促进骨骼发育，对于有过敏问题的孩子，还能帮助改善睡眠，间接促进生长。而配合每年大约在国历9月8号到9号的秋天白露节气，是孩子发育软骨的最好时机，有助于身体储存能量，帮助青少年在生长发育的关键期达到最佳状态。专家也提醒，除了中医调理跟针灸疗法，良好的生活习惯也是转骨成功的关键。建议青少年应该在晚上10点前入睡，以便在生长激素分泌的高峰期获得充分休息。另外，跳绳、跑步、打篮球等等运动，能进一步刺激生长因子分泌，让孩子真正抓住青春期的黄金转骨期，达到理想发育效果。记者郭灿勇台北采访报道。肾功能造成的肾贫血是慢性肾脏病患常见的一种并发症。肾功能受损越严重，肾贫血的情况也会更加明显。从90年代初期，医界就发明了红血球生成素进行治疗。在医学科技的进步之下，发明了口服药物来进行治疗，提供温和不刺激的方式来协助病患。在人体内有2颗长得像蚕豆形状的器官，它们就是肾脏。除了是血液的净化器官之外，更负责分泌红血球生成素。但如果它们的功能受损，高达90%的病患会出现肾贫血现象。第一个就是它没有办法接受到这个我们肾脏就是身体里面缺氧的现象，所以第二个它就没有办法送出这个造血的讯息。这样，糖尿病的人如果他又加上肾脏不好，他的贫血会更加的严重。那年龄层当然也会有一些特别的问题，因为就是像说，如果年纪比较大的时候，他本来造血就稍微差一点，那他当然就会变得更明显。这样，90年代初期就发明了红血球生成素治疗肾贫血，但现在科技的进步，有药厂发明口服药物，可以温和有效提升血红蛋白的水平，也可以让病患摆脱对针剂的恐惧，可以合并使用共同治疗肾贫血。一样，这个讯息就会告诉我们的肾脏这边再多造一点红血球生成素，然后就会到骨髓里面去造血，所以这个就是新的机转，所以这个药目前也开始进到台湾来。这样，为了更认识台湾肾脏治疗的发展，台湾肾脏医学会以及各医院顶尖医师参与论坛，深入探讨不同面向的治疗方式与药物帮助，希望能够协助更多肾病的患者能够在不影响生活的情况下接受治疗。小曹花曾报道。81岁的臭阿嬷，红在中风过身，两个后生意外亡身。有岁阿嬷就搁爱烦恼中风的大汉后生，阿嬷干那会当捡回收去经规家伙的生活。为台湾头甲台湾尾，阁有真侪甲伊同款的老大人，等咱做伙去甲斗相共。邀请你捐款支持协会亲寒长辈救助计划，和咱做伙做艰苦老大人的靠山。有我和你靠，你就袂艰苦。我喜欢旅行，喜欢在不同城市中穿梭。
我在3万英尺高空遇见新北纪录片。这是韭菜，不是葱啊！这是菠萝蜜，不是榴莲。这是美型电动两轮车，不是机车。美型电动两轮车真正上路，新车的领牌，现在骑的车嘛爱挂牌，车辆爱投保强制险，还未满14岁不会用的骑。骑车的时阵，请戴合格安全帽，卖伤在后边的人，你落车。唔通凊彩改装，时速上悬25公里。美型电动两轮车，安全不凊彩。台风豪雨造成的大雨土石流不只可能冲进民宅，就连山区的祖先也可能变成了受灾户。北海岸金山的一处私立的陵园，受到山土和台风后大雨所带来的土石流冲击，地下一楼和一二楼放置骨灰坛的柜位都有所损坏。得知消息的家属来到了现场，又没有办法进到内部来确认，只能站在封锁线外来查看。家属们是心急又难过。山土和台风为北海岸带来强降雨，造成多处灾情。没想到现在不只是活着的人受灾，就连特别选在背山面海宝地安息的祖先也成受灾户。位在金山的私立陵园被大雨造成的土石流冲击，那古塔受损，就连事发的当下，连外道路也是中断的情形。不过事发至今已过半月，不少受灾祖先的家属不满陵园业者揭露受灾资讯不透明，就连自己过世母亲的骨灰坛状况如何都无法确认，你根本就没办法知道骨灰翁他目前的状况是怎么样子。因为我到现场去看的时候，他封锁线是有围起来的，你就是不能再进去了，那只能远远的看。那以目测来讲，就是放我妈妈的那个框架，那个骨灰翁那里前面那一排都已经倒了，就是倒了差不多，就是他已经倾斜了，那后面其实是你看不到的。外部我有看到，就是我们要离开的时候，它有从二楼倾下来很多的骨灰坛的框架，全部都往外丢。那可想而知，就是二楼的情况，它可能连骨灰瓮都大多数都已经破了，然后可能连骨灰都找不到的一个情况。从家属提供的照片可以见到，陵园内是一片狼藉，而一楼放置骨灰坛的柜位有倾倒、有位移，甚至是破损。现在家属就算是到了现场，也只能在封锁线外来查看，心急又难过，只希望陵园业者能够更透明的揭露受灾资讯，以及给出明确的复建期程。上个礼拜市长也亲自到现场去看，那也只是殡葬处这边务必要提供必要的协助，也请托这业者能够提供一个透明的资讯，首先能够安抚家属焦虑的心情，那也希望能够加快这个脚步。那因为这个是从后面山壁整个崩塌下来，所以造成这个建筑物的后洞的受损，所以里面比较没有办法用大型机具做快速的抢救。那也因为要这个针对先人的这个骨灰坛能够做一个最好的处置，所以必须人工一个一个做一个最好的清理。那预计也会在那栋建筑物的四楼上面做一个暂时的安置区，把下面大约5000多个都能够逐步的一步移至到上面去。那区公所这边也会协助业者，如果有一些资讯需要我们来转介给让民众知道的话，我们也可以在我们的网站上面公布。日前市长侯友宜金山看灾时也到陵园来关心，只是殡葬处要提供协助，并业者也应该提供透明的资讯，借以安抚家属焦虑的心情。也因为那古塔的复建遗址无法使用大型机具，需由专人来徒手进行。目前陵园受灾集中于地下一楼以及一二楼，为此业者也规划了四楼为骨灰的暂置区。金山区公所也将扮演资讯转介公布的角色，协助家属取得更多灾后先人安置等相关资讯。记者平涵金山采访报道。新北市汐止的居民最关心的交通问题，包括了汐东捷运进度，还有汐科站的改善，以及国道3号南下接环东等等的议题。
立法院交通委员以及相关单位人员就来到汐止进行考察，要求针对汐东捷运进度做报告。而地方也提出，针对动工后可能面临的交通黑暗期，希望能够先做好交通配套措施。在汐止区公所十一楼礼堂，包括立法院交通委员会委员以及交通部、市府交通局等相关单位人员一行人一起来关心汐止交通的改善问题。其中大家最关心的就是汐东捷运，在进行简报之后，也听取各方意见，讨论的议题包括汐止民生线、台北市段相关规划执行情形，还有就是说明汐东捷运后续进度规划。因为汐东捷运现在新北市政府已经完成了招标，那后续结果出来就能够在年底前签约了。那因此我们为了要让一条路线让它有效益绝对不是只做一半而已，因为当时有一些时通背景因素，所以整条汐止民生线切一半，汐止这边先做，但是台北市那边也要赶快做，才能够让大家使用上面方便，不仅是站数多，转乘的站点也会多。汐东捷运除了要进工程，包括吉林街拓宽以及自来水工程都已经在施工中之外，主体工程也在今年10月1号开标，并且在10月18号进行厂商评选会议，如果顺利决标，预计年底签约启动细部设计与施工。而地方也提出，针对动工后可能面临的交通黑暗期，希望能够先做好交通配套措施。未来的一个施工期跟南港拉拉坡它在明年初会正式营运，那一定会带来我们汐止交通的一个冲击，所以我们在这边呢，警察有特别提出说，未来明年要开始正式施工汐东线的时候，那汐止的交通一定面临冲击的时候，我们要提早的去应应，而不是只是去增加它的溢交或是它的耗资而已，我们一定要早一点去规划它的系统性的一个交通的一个路网。那所以说今天特别邀请包括台北市政府啊、交通部一起来协助来说明一下我们整个过去汐止民生线从东湖站到大稻埕段目前的一个综合规划报告审核的情形，那目标要在明年中之前完成综合规划报告，那希望后续的进度能够加速不要让整条捷运汐止这边做好之后台北那边还差很多年，我们希望让两边的落差的时间能够少一点，这是捷运的部分。交通部就全力来促成这件事，那我看你们大概在今年的十一月的综合规划报告的修正就会送到，应该会送到交通部吧？哈，是吗？就是说十一月哈，对，因为我看你们应该台北地方政府之间的协调应该也接近完成哈。那如果十一月可以送到交通部，当然交通部的部分也会加速来审查，因为我们刚才看这条线，对基隆来讲或者对汐止的乡亲来说是非常重要的一条线。除了捷运，台铁汐科站新增中央联通道出入口岸，还有就是国道三号南向汇入国道五号车辆容易回堵的改善措施，以及国道三号南下出口匝道衔接环东大道案，当天针对五大议题进行讨论，了解现况及改善方案的推动，希望透过各项交通建设的推进，让汐止交通早日改善。这场惠林汐止采访报道。淡水河北侧沿河平面道路工程预计118年完工通车。为了让淡水民众更加了解淡北道路计划，新工处特别制作了1:150的比例缩小版的工程模型。模型制作目前完成了三段，包括了淡北到淡金路口、捷运红树林在后方和大渡路地下道的汇入端，可以让人对淡北道路的未来样子一目了然。淡水河北侧沿河平面道路工程今年初开工以来，在淡水河沿线开始进行工程，预计在118年完工通车目标。期待完工后为淡海新市镇北市科开发带来加成效益，共同促进双北繁荣进步。不过，为了要让市民更加了解淡北道路结构路线，新北市新工处更制作了1:150的比例模型，来希望可以让市民透过展示了解淡北道路。因为主要是因为淡北道路的工程非常复杂，我们有三处跨越或是穿越捷运的一个路线，所以说这个模型我们主要就是呈现我们在中正东路还有淡金路这两个部分怎么样去做一个汇合跟衔接。那我们目前已经先做了两段小的这个地下道的模型，未来在今年年底左右会把全线的整段的模型做出来，那到时候我们也会再规划说怎么样让民众来更了解我们的淡北道路。新工处表示，由于淡水河北侧沿河平面道路结构
路线工程相当复杂，有三处跨越或者是穿越捷运的路线，因此这一次的模型制作目前先完成三段，包括了淡北道路与淡金路口，还有捷运红树林站的后方，以及大渡路地下道汇入端，将如何去汇流与衔接给呈现出来。那像中正东路的部分，我们是用最内侧的部分做一个地下道，那它会用地下道的方式穿越我们现在看到的这个淡水捷运线，然后在后面我们再钻出来，在淡水河岸的这一侧的部分。那另外刚刚有另外提到是淡金公路这边有轻轨桥下，我们去做一个高架桥。那这个高架桥一样是会用跨越的这个高架桥的方式，然后到淡水河侧这边，然后来做汇合。新工处表示，包括了从高架工程及地下道工程，透过模型给完整的呈现，就连地下道也可以做出以掀盖式的模型结构，打开后就可以清楚的看到路幅宽度与走向，就连红树林保留区都做得非常仔细，更代表的这一块都没有去动到保留区的范围。而未来新工处也会把淡北道路全段模型依序完成，排列起来就有5公尺长，也会着手来规划展览场地，让更多人可以透过缩小版的模型了解淡北道路的未来模样。记者许多一淡水采访报道。新北市万里区长针对区内有需求的弱势家户的物资领取，从过去的不定期改成每个月都有物资可以提领。这个月由社会人文课募集到来自社会各界的爱心物资，包括了水果、白米还有罐头等等，要让万里的弱势家户度过一个温暖的冬天。为了要照顾弱势家户的物资需求，万里区长希望能够为区内有需要的家户争取定期的物资领取，从以往的不定期可能是每季会有一次的物资发放，改成每个月都有物资可以提供给弱势族群。而这个月由社会人文课募集到来自社会的善心，从苹果、白米、罐头到面条都有，希望让弱势家户的日常必需品可以不予匮乏。我们现在呢，很感谢各地像今天呢，总共有4家我们的热心公益的团体，包含我们金山财神庙、无极奉天宫、与其建设跟怀恩圣地，提供了我们有白米、泡面、面条，还有很多罐头。目前呢，今天总共有发放给450户的低收跟独居长者，还有弱势的部分。那未来的话呢，我们积极跟我们的热心公益的团体来去做争取了以后呢，我们每月都有发放这些物资给我们的弱势团体。这次由来自金山财神庙慈善会、无极奉天宫、怀恩圣地以及与其建设股份有限公司等民间单位积极捐赠大量的物资，共计有450户的家户来受惠。而未来社文课也会逐一的评估各家户的物资需求状况，尽可能的每月发放物资。所以今晚是咱正编选第二个月、第三个月、后个月开始，咱赶快拿物资有够，也是通知恁大家来领。按过咱另外，你出来的也是，比如讲你的经济算讲拢做会低过啊，咱就可能无通知你。无通知你的时嘛不要紧，你若感觉讲，我有需要你，你来工作。万里区公所也期盼透过每次的物资发放活动，凝聚关怀的力量，让社会看到身处偏乡的万里区有许多需要帮助的家庭，并唤起更多社会善心人士陪伴弱势家庭走过低谷，逆境向上。记者平涵万里采访报道。新北市谢子区的烘内派出所食物银行长期关怀地方弱势，每个月都会发放物资给关怀户。所以韩国的志工团来台湾进行参访的同时，也来到了食物银行来看看运作的状况，并且帮忙做社会服务，利用发放物资的机会带来了泡菜来送给弱势家庭。一大早远从韩国江原到元州市一山洞来的新村会志工团一行人，这一天是来到了汐止警分局交通分队厨房，先是将韩国带来自制的泡菜进行分装，有人切，有人忙着装盒，等着待会要送给弱势家庭。这次来参访主要是因为韩国志工团的会长是韩国岭东狮子会的一员，与台北300A3区东湖狮子会是20年的姐妹会，而汐止交通警友站的站长刚好也是东湖狮子会的师友，所以居中牵线就带着他们来到新北第一间派出所设立的食物银行，看看他们运作的状况。像他们呢，都自己有一块地，
自己种植玉米啊，还有白菜哦，然后再来做成泡菜，来分发给所有的老人们。借由这次来台湾呢，他就跟我讲说，是不是想找一个地方来做志工、做服务哦？那当然，我自己本身是汐止交通警友站的站长，而许崇修呢，也是我们汐止烘焙警友站的站长。那烘焙食物银行主要是经由我们汐止分局认证的一个志工团哦，所以当然就是引介双方来做一个交流。韩国新村会长期来也是关心地方长者弱势，所以这次也特地到台湾来看看警分局唯一认证成立食物银行平时怎么做。选在发放物资的日子，一行人前往汐止警分局旁新北市食物银行汐止分行来参访，并且也做社会服务，实际参与协助发送物资便当给关怀户之外，也送上他们远从韩国带来的手做泡菜。过程中，新村会志工团除了看到志工们的用心，他们也很感谢这次有机会来一起做志工服务，受到热情的接待，也希望下次还有机会来做志工。저희는한국에서온원주시새마을지도자일산동협의회에서이대만에김치나눔봉사를하러왔습니다뭐작은아마김치나눔봉사를해서너무고맙고감사하고저희새마을지도자님께감사하고그리고여기신북시경찰서그직원분들과같이김치찌개를같이해먹어서너무좋았고또한번와서다시한번해보고싶습니다非常谢谢他们呢，来做了分送他们韩国道地的新奇好泡菜给所有的低收入户们，然后也做了一个大酱汤。来给我们汐止交通分队的所有的员警们，感谢他们的到来。感谢韩国新村志工团今天呢特别呢来我们食物银行发物资的时候，准备了好吃的韩国道道地地的泡菜，然后给关怀户，关怀他们哦，把爱心呢哦分享，让他们知道韩国的泡菜有多好吃。谢谢各位韩国朋友今天来工商分局参加这个志工活动，여러분모두모두정말감사합니다。当天包括汐止警分局交通分队以及交通警友站、食物银行都热情接待，让韩国志工团出国做社会服务的同时，也感受到台湾人满满的人情味。记者惠琳汐止采访报道。新北市新店区中央里内有许多的长辈，考量到老人家如果说要独自前往新店卫生所来接种疫苗会比较不方便，因此呢，中央里办公处就特别在里活动中心设立了社区接种站，来方便长辈们就近施打疫苗。公费流感疫苗从十月份起开打，为了加强社区民众的健康防护，新店区中央里活动中心21号下午2点到4点半也设立流感疫苗社区接种站，提供当地里民免费施打服务。希望流感高峰来临前，可以为社区居民增强免疫力。此外，为了让民众了解当天疫苗的厂牌，入口处也张贴告示公布。因为我们要出去玩。跟里长出去玩，所以一定要打，不打不行。新店区中央里里长杨友琪表示，因为中央里有很多上了年纪的长辈，白天年轻人上班不在家，老年人如果要独自到新店卫生所接种疫苗相当不方便，因此特别在中央里活动中心设置接种站，方便长辈们就近施打疫苗，不用舟车劳顿，方便里民啊，因为长辈有的行动不方便或者是比较远啦，对啊，所以这个安排这个地方让里民比较方便来施打，很方便，不要挤公车，过马路就可以到，方便很多。为什么？因为都住在这附近啊。当天现场除了可以施打流感疫苗，同时也提供新冠肺炎疫苗接种服务，不过接种情况似乎不是很踊跃。记者陈小旦采访报道。我喜欢旅行，喜欢在不同城市中穿梭。
我在3万英尺高空遇见新北纪录片。这是韭菜，不是葱；这是菠萝蜜，不是榴莲。这是微型电动二轮车，不是机车。微型电动二轮车新制上路，新车要领牌，现有车辆也要挂牌，车辆要投保强制险，未满14岁不可骑乘，骑车时请戴合格安全帽，不双载后座乘客立鲁掐，不可擅自改装，时速上限25公里。微型电动二轮车安全不姓菜。新北市三重区的同安36公园原本的罐头油具都老旧了，这次呢在市议员王威元的经费争取之下，完成了共融性油具的更新工程。新油具是以苹果来作为主题，同时呢融入了自然生态元素，为孩子们提供崭新的探索学习空间。位于三重区正义南路底的同安36公园，这是在新北市议员王威元的经费争取下完成共融性油具更新工程。新油具以苹果为主题，同时融入自然生态元素，为孩子们提供崭新的探索空间与趣味游戏体验，让他们在游戏中学习成长，度过充满冒险与挑战的时光。原本的这个设施有点老旧，然后而且并不符合我们孩子期待的一个公园，那所以我们就这个搭研商了非常久的时间，那非常感谢我们旭存里长他提供的非常好的 idea， 他就是这个要来做我们现在跟我们整个树木共融，我们不砍树，真正的把我们的游具跟环境能够融合在一起，然后透过不砍树来做这些小树屋，让孩子们可以透过这个过程当中去观察树冠上的一些生态，而且可以满足这个每个孩子这个小树屋秘密基地的一个心理上的一个渴望。苹果游戏场内两颗红彤彤的大小苹果相当吸睛，当初为何会以苹果当主题？三重区忠孝里长刘子玉表示，由于公园靠近忠孝码头，因此不管民众搭乘水上交通还是陆上交通，都希望大家能平平安安。我们后面有忠孝码头，然后我们议员跟我们里长就是在 idea， 就是说平安苹果，大家平平安安，然后进出平安，这是最终的目的，用大家大小全部里民大家都平安顺利。谢谢我们王威元议员争取我们经费，然后同时我们要感谢我们市府还有区域公所大家预算的支持，那我们三重有一处多了一处哦，小朋友放点的地方。除了苹果游戏场外，公园周边也增设多组成人体健设施，让年长者在陪伴小朋友的同时，也可以伸展筋骨。王威元欢迎民众多加利用，珍惜得来不易的建设成果。记者罗如虹采访报道。新北市汐止区的民丰街中心路口的北丰公园使用率相当高，也有很多家长会带着小朋友来到公园游玩，只是时间久了，里头的游乐设施已经老旧不敷使用。新北市议员白佩如也争取建议款来进行改善，包括新增大型的共融游具、体健设施还有地坪改善。正在改造中的北丰公园四周都已经围上了施工围篱。北丰公园使用率很高，不过小朋友玩的游乐设施是罐头游具，时间一久早就不敷使用，所以这次新北市议员白佩如也争取建议款进行改善，将游具以及体健设施分区做整顿。北丰公园整个这个休闲区的配置可以稍微的来改善。那因为儿童区跟这个体健区呢，主要是因为儿童区的这个游具呢，它如果没有具一定的规模的话，其实小朋友在使用上面它的安全性会不足，所以很感谢这个区公所呢来更新的相关的这个游乐设施，那将这个原本的体健区移到这个另外一边，就是两区对调的时候呢，会让体健区可能有一些设施没办法来这个配置，我们今天有跟公所再讨论一下，我们就希望说在勘验之后呢，能够再做局部的调整。从上个月开始施工，新北市议员白佩如也特地前往关心施工状况好进度，其中变化最大的就是这座全新大型的共融式游具，有溜滑梯、攀爬网等等增加游乐项目，而地面也重新铺上了安全草皮，整体景观大不同。
真感谢咱白议员哦，甲咱京都店来经费，把咱这个百丰宫来终于做一个全面的改造吼。啊，因为这运动器材吼，大人啊囡仔用足久，差不多二十多年啊，啊，所以即摆做一摆总来改造一下吼。啊，所以恁大家拢会看，这囡仔也好啦，大人也好，咧耍的时阵哦，拢啊足，即摆吼做个拢足安全的吼。啊，希望咱未来吼，大家拢会当来听收，啊，会当来坚固来保护，啊，咱这个运动器材吼。你让员工他雇啊你，然后公所会将整个配置图再做一个调整之后，希望能够增加这个单杠的部分。那因为很多长辈他们就是希望说可以每天有固定可以拉筋的这个单杠，所以我们会就今天的体健设施来做一个调整。那因为把两个区分开，就是希望说，因为小朋友会在这边跑来跑去，然后也怕去撞到这个来这边运动伸展的这个长辈，所以希望说整个北丰公园在改造之后呢，不论大人小孩来这里哦休闲纳凉呢，都是一个很好的空间场所。全新游具、体健设施以及铺设全新的草皮，增加安全性及整体感，要提供大小朋友更舒适的游憩公园。一个月的施工期现在已经接近完工，预计月底要展现新风貌。这是慧琳细致采访报道。占地1600平的新北市汐止区白云特色公园，不但有首创的环状秋千，还有5米高的土丘溜滑梯，都是主题特色。每逢假日，很多家长都会带着小朋友们来玩。只是呢，公园里都只有简单的石椅，没有靠背，很多长者坐久了都会觉得很累，也不好坐。所以呢，当地里长就建议能够增加一些靠背的椅子，来方便民众使用。位在汐止恒科地区的白云公园有4个主题特色，最前方的环形秋千就是全国首创，可以同时有6个小朋友一起玩。另外，路口的另一侧5米高的土丘溜滑梯也是主打的特色之一，更是小朋友的最爱。只是美中不足的是，公园里坐着休息的椅子都是像这样长条形的石椅，没有靠背，坐久了并不舒服。感谢区长一起来会看我们白云公园。那主要就是我们有请台电帮忙协助我们绿美化，都敦亲睦邻这个动作，那也请公所这边可以的话，出个感谢状，感谢台电。那最主要也是要请区长协助装一些可以靠背的这种椅子，这个因为有年长者来这边运动的时候有这个需求，而我们请区长大力来帮忙。小朋友开心的玩，而大人就在旁边坐着休息。不过没有椅子的设计，背部都没有依靠，不好坐，所以里长就建议是不是能够改善。福山里长我们谢志忠里长特别带我们来走访整个白云公园。那整个公园非常漂亮，我们要特别要感谢我们的志工伙伴协助我们维护整个公园的一个环境。那此外也要谢谢我们台电他们的相关也回馈，那针对整个绿美化的部分给我们一些帮忙我们这边要一并感谢。那刚里长有提到相关的一些长者要运动，有一些休闲座椅的部分，我们这边会特别再邀请相关的一个单位过来我们会尽力来协助，希望让我们的长辈能够在公园运动完之后有一个好的一个休憩的一个空间。最近台电协助公园环境绿美化做了改善，而针对休闲座椅的部分，汐止区公所将评估新增靠背的座椅，让小朋友不但玩得开心，大人在旁边坐着聊天也更舒适。这场慧琳汐止采访报道。新北市林口区公所将要在12月21号下午2点，在林口竹林山观音寺举办2024祈福 Run 圣诞路跑活动。由于呢活动相当受到好评，一开放报名几乎都已经额满了，目前只剩下亲子组的大约是100个名额，欢迎有兴趣的家庭把握最后的报名机会。林口区公所将于12月21号下午2点，在林口竹林山观音寺举办2024祈福 Run 圣诞路跑活动，即日起到11月17号开放网络报名，欢迎各位市民朋友们踊跃上网报名。今年呢，林口区公所和我们竹林山观音寺一起合作，在12月21日星期六的下午2点，利用竹林山观音寺前面广场场地，我们举办林口地区的路跑活动。这一次的活动呢非常的盛大，我们总共准备了2000位名额来举办这一次的圣诞路跑。林口区长廖武辉表示，2024祈福 Run 圣诞路跑活动组别分别为5公里休闲组及10公里竞赛组，另外还有本活动中最特别的亲子组解谜大作战。
由于活动相当受到好评，一开放报名几乎都已额满，目前只剩下亲子组约100个名额。那其中呢，10公里组、5公里组哦，目前呢都已经报名额满了，但是呢还有非常受欢迎的亲子活动组哦，目前哦尚有100个名额哦，还请呢这个有兴趣的居民朋友哦，大家尽早的报名。区长廖武辉表示，2024祈福让圣诞路跑活动亲子组解谜大作战将利用庙前广场空间进行亲子闯关游戏，希望为参与者带来更多乐趣和亲子互动，欢迎有兴趣的家庭把握最后报名机会。记者胡宇轩林口采访报道。由财团法人台湾老年健康慈善协会和台北市老年健康慈善协会所主办的2024第五届乐活九九购和美山健行暨寒冬送暖演艺摸彩活动将要在11月16号登场了，邀请民众携家带眷来到和美山健行养生，享受大自然的洗礼。为了鼓励民众走出户外多做运动，维持健康生活习惯，由财团法人台湾老年健康慈善协会及台北市老年健康慈善协会主办的2024第五届乐活九九购和美山健行暨寒冬送暖演艺摸彩活动将于11月16号上午8点在碧潭东岸广场展开，借由这个活动能够走出户外来做活动、让他们的身心健康，为国家呢能够、现在国家现在推的就是延缓老年失智老化嘛，我们配合政府的政策，这样一个有意义的活动。台湾老年健康慈善协会理事长张龙旺表示，已经连续举办5届，每一届参与的人数都不断突破新高，今年同样规划了丰富的活动内容，除了可以一边健走养生一边欣赏和美山美丽风光，还邀请了多位艺人带来怀念歌舞演出，同时有机会参加摸彩把大奖带回家，能够享受到大自然的这种健行，顺便来参与和这种的演艺活动，顺便呢能够心情好的话摸彩得大奖回家。报名参加活动的民众就能够获得保温瓶、环保袋以及活动纪念 T 恤和摸彩券，邀请大家11月16号携家带眷一同到和美山健行同乐。而活动盈余更将用来作为寒冬送暖，捐助给独居老人与弱势家庭，希望透过活动让自己健康之外，还能够发挥爱心。我们有参加奖、我们手上都拿的、那个是、奖项，还有摸彩券或这样子。那、如果呢这个活动来讲的话、如果说有结余的话，我们还是要回馈给这个社会，因为我们是有寒冬送暖的一个主题在。2024第五届乐活九九购和美山健行暨寒冬送暖演艺摸彩活动从即日起开始接受报名，民众可以上伊贝特报名网站报名，或者是拨打报名专线0935535583，期盼以健走的方式营造健康世保的健康国民，激发行善最乐的社会企业责任。记者陈小旦采访报道。新北市淡水区的北投子溪樱花生态步道沿线有上百棵的樱花树，市议员陈伟杰和当地里长以及淡水区公所大力争取增设2座以樱花来作为概念的主题公仔，不但让景观变得更有艺术感，也成功打造了樱花生态步道的在地意象。淡水区北投子樱花生态步道沿线有上百棵的樱花树，每到3月中旬樱花盛开的美景都会吸引民众来前来赏花。不过为了营造步道气氛，在市议员陈伟杰还有北投里里长淡水区公所的努力之下，现在增设2座以樱花为概念的主题公仔，借此活化景观视觉艺术，活络步道，带给居民全新感受，并且打造北投里以及北投子溪樱花生态步道的在地意象。那个设置这个公仔啊，就让民众啊比较知道，明确知道说这个是北投子溪的，到时候也可以在这边打卡拍照。那我们这一个呢，这一次呢在针对北投子溪来放置的2座公仔哦，
那这两座公宅呢，历时两年哦，经过多次的修改哦，那才今天呢正式来完成。那也希望呢，让我们很多的乡亲呢，经过北投子溪，在这个生态步道，在这个散步这个放松心情的时候，看到这么可爱的公宅，也可以有好的心情。里长表示，近十年期间，北投子溪樱花生态步道在中山北路一段到北新路这一段，大约有900多公尺的范围步道，种植上百棵的吉野樱，而盛开时，百里透红的花海如诗画般，不仅是吸引大量的游客前来赏花，也让周边的居民感受到在溪畔的幸福感与自然美景。也一起跟公所来协助哈，让我们把这个北投子溪的步道去做一个打造。除了它的樱花景观之外呢，那这次在里长的发想下，我们特地设计了两个出入口的地方设了两个公仔，那希望提醒就是可以强化这个步道的意向，让更多人了解。那其实这条北投子溪也非常多的居民喜欢在傍晚的时候来这边运动跟散步。那希望未来随着相关的步道的硬体建设，各项的配套措施都陆续把它完成，提供给我们市民一个更好的休憩空间。议员表示，为了进一步活化步道的景观设计，特别为北投里争取在步道路口处设置两座樱花主题公仔，而这些俏皮的公仔不仅是提供游客新的打卡点，也提升步道的趣味性与亲和力，让这一片美丽的自然环境更加充满活力。而区长也表示，感谢议员与里长的持续努力，公所将持续的注入更多的文化与艺术的元素，提升赏樱旅程多样化的体验，也欢迎民众一起来赏樱，并且感受不一样的淡水。记者许敦义淡水采访报道。新闻最后，生活看板单元带你来看看最近有哪些活动，还有艺文展演。